按年，让你赚50万。我真心想跟他在一起，但是我发现，我渐渐被他精神控制着，他已经严重的影响到我的生活。不是你胡说什么？你能让我挣到钱吗？我需要钱，很多很多钱。这是我强项啊。实不相瞒，因为朱静草，也拜你所赐。 我不得不离开金应这个公司，可我早就想单飞了，因为他们的赚钱办法实在是太老套了。猴年马月我才能成为千万富翁，我一直在寻找一个能够发大财的合作伙伴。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合适的人选。说简单点，怎么能让我尽快赚到钱？按我说的做，半年，让你赚50万。你别忽悠我。 我不是小孩儿，我急需养家糊口。这么说吧，因为绯闻，你的实时粉丝量已经达到了20万加，妥妥的网红。但你要懂得，流量的最终目的，就是变现。如何变现？带货。行吗？你把八字去了，方案我已经制定好了。 咱们两个五五分成，如果半年之内你赚不到50万，我私人付给你。可是直播带货啊，需要保持粉丝量，怎么保持粉丝量呢？就得把你的绯闻继续炒作下去。如果你同意的话，我可以先付给你10%的定金。 成交，各位领导，对不起，上次没能说出实情，不是我的本意。作为一个单亲妈妈，我被朱静草明确告知他已经离婚，并且我一直被他无微不至的照顾着，渐渐对他产生倾心和爱慕。我真心想跟他在一起，但是我发现，我渐渐被他精神控制着，他已经严重的影响到我的生活。不是你胡说什么？ 坐下，坐下。不要打断别人说话。继续。朱静草跟我说，只要帮他扳倒他的竞争对手刘志，帮他解决眼前的危机，他就可以跟我领结婚证。所以当时，我违背了自己的心愿，编造出刘志先生收受贿赂的假话。 刘志先生，对不起。各位领导，我不知道高夏京今天出于什么样的目的，要在这里这样的诬陷我，但是已经有证据证明刘志他收受贿赂，我相信我们调查组可以还我一个清白。我再说一遍，那些证据都是伪造的。我相信各位领导也能还我一个清白，有些话呀。 高夏京女士，不好意思讲，朱静草跟高夏京恋爱期间，高女士把他们两个的恋爱过程全部写在了她的公众号当中，她俩到底是什么关系？大家看一下就明白了。我公众号上的每一篇文章都有精准的发布时间，我们曾经那么相爱，我也不可能在那么早。 就预测到我和朱静草会有对簿公堂的这一天，更不可能在很久以前就计划好了要诬陷他，写出那些真情实感的文章来。公众号就是证据，我不后悔，因为那都是事实。朱静草，你欺骗了我的感情。